Honestly, when I first been here, I didn't like the city because it looked very much like Paris. But when I came back here this time, the Vienna session and music here make me fall in love with the city. Although I was stolen on the return train, this trip must be one of the most unforgettable travels for me.就是当时还挺紧张挺惆怅的，毕竟是第一次自己一个人出来玩嘛。但是真的下火车那一瞬间又就是开心的止不住的嘴角上扬，所以我就觉得虽然我那么惜命，但是吧还是有一颗就是止不住想要出来浪的心。行，那我现在呢我就走去旅社啦，要不然我现在这个包特别沉，我背着单反，然后小相机，然后各种充电的东西，实在是举不动了。行，那我就走过去了。那到了之后呢，再跟大家说。我现在呢，正走在一条荒无人烟的小道上。要学会一个人出去旅游，不就是没人给我拍照吗？自己不会拍吗？我自己好像确实没那本事。自己给自己拿自拍杆拍，而且就是可能别人帮我拍的时候吧，我会比较不要脸的拍。教堂好好看呀，在这个太阳光下。好了，现在过马路。这个配着晚霞真的好美啊，看得我都快哭了。我觉得光照在上面的那种感觉就是很让人感动，就是很有触动的感觉。难道是圣光？衬得我就是一个凡夫俗子。就是它离那个金色大厅特别近，就只隔了一条街。然后我现在呢就去金色大厅那儿。金色大厅真的是，我觉得可以说是我从小的一个梦想之地吧。就真的对它那种情节是根深蒂固的，因为从小的时候就是会经常守着看那个维也纳的那个新年音乐会。我现在和金色大厅被一条街区所隔开了。我听音乐会出来了，有点失望吧。但是其实我觉得我的这种失望更多的是源于我对他实在是期望太高了，所以我觉得真的被弄得特别的商业化。其
其实我觉得任何一种艺术，我觉得我能理解，就是它把它做的比较商业化，因为其实商业化这个东西你无可避免的，就是如果你想挣到更多的钱，然后用这些钱去更多的发展这个音乐或者是这个艺术，其实我觉得这个我是100%的理解，甚至我也是同意的。但是我是觉得你在发展这个商业化的过程当中，我觉得也应该保持它的艺术性。我觉得如果你不保持的话，这种东西很快它就会消亡，而且它根本就不可能长久。就算它没有达到我的预期，但是其实当它开始拉第一个音符的时候还是很感动，那种感动是音乐本身给我的感动。所以哎，音乐呀，音乐真的还是我的最爱，整个艺术我都爱，但是还是最爱音乐，就是音乐那种感觉，就是没有它我活不下去。真的已经快要被太阳刺瞎了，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花园呢，就是后面这个，其实我觉得它真的就是那种凡尔赛的一个复制品。不过其实我觉得它有它自己的特点，就比如说像那个凯旋门那个地方，毕竟凡尔赛那个的话，它就没有一个高地一样的一个凯旋门，这个地方它有这个高地一样的凯旋门呢，就其实也是很好看景色的。这个就是在平台上面看到的全景，那个就是凯旋门，以后我们就要上到那个上面去。其实它这个真的，你从上面看的话，真的跟那个凡尔赛的构造特别的像，只说凡尔赛比它大多了。这个地方的话，爬到那个上面就也就差不多到头了。要出去了，如果早上耗了这么长时间去换票，好，结果最后我就决定我又不去看了，因为我觉得宫殿跟博物馆比起来，我当然是更愿意去看博物馆。毕竟博物馆吧，那不是宫殿那种那么奢华虚无缥缈的东西，一般我看博物馆会耗很长时间，所以可能今天下午就只能看一个博物馆吧。而且它的博物馆真的精品特别多，所以我觉得还是细看。那我现在就出去坐那个 hop on hop off 的那个应该叫什么 bus 吗？它其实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会给你介绍周围这一圈的那个景点。那我现在呢就去坐那个车回到市中心去看博物馆。我现在已经到这个图书馆的这个 state hall。Thank you.
Good morning， 我呢刚刚已经就是 check out 了，然后行李呢就放在那个 hostel 里面。今天呢因为是最后一天嘛，然后晚上九点多钟的火车，因为我现在最想看的四个博物馆我还一个都没看呢，所以我现在得要百米冲刺的速度冲到那个 museum。 我一般看这个博物馆的速度呢撑死我一天就只能看两个，因为毕竟博物馆是一个信息量很大的一个地方。今天我不打算好好的吃东西了，今天的主要任务就是看博物馆。Hello， 大家，我现在呢是已经是到这个美景宫了。我虽然说我有这个 Vienna Pass， 但是，我估计还是得要去换票，而且它现在也根本就没开，我也进不去。我觉得维也纳这个简直就是一个槽点。就开这么晚，10点钟才开，然后关得又早，下午6点钟就关门了。哎，所以我现在还是去那儿等着吧。那咱们一会儿进去的时候再说吧。他最近现映的这个展叫 Talking Heads， 就是他通过用头来表达，其实我觉得更多是一种情绪化的一个表现。虽然说有些画面还挺恐怖的，跟那种无脸男或者是伏地魔似的，但是其实他要表达的就是传达那种情绪，我觉得还挺好的。我刚刚在后面那个里面看了不是两个，就是 Contemporary， 就是两个近期的一个限定展嘛。然后我最喜欢的是这个，它展的呢都是女性的作品，然后这些女性的作品呢，它时间都是19世纪后期，然后一直到20世纪前期的这些女性艺术家。女性的话，她其实一直到1920年，她们都不可以，就是像男艺术家那样去很自由的去，比如说是你去展示自己的作品呀，然后或者是就是加入这个艺术的这些协会，你是不能够被学院这个东西所承认的。毕竟每个艺术作品它都有自己的个人色彩嘛，但是我觉得他们有一个共通点，就是我觉得都很能戳到我。有些用色真的非常非常的细腻，他的那种用色我觉得会比较符合大多数女性审美的那种感觉。这个画册上面印的这个呢就是 Teresa 呢，我觉得哇，我看见他的那个雕塑，我觉得他那雕塑雕的挺好的，跟这个男性雕塑，就比如说你去看罗马呀，就是比如说米开朗基罗呀，他虽然说也是很细腻，但是我觉得他那种细腻是细节方面的，就是像那个我看那个 Teresa 里面就有展了他的有一个雕塑叫做夏娃，雕的就是那个夏娃掩面躺在地上那个，就会让我马上想起就是他们偷食禁果那个场景，是很有故事性的，然后会带你从女性的视角去感受不一样的一个作品意义。看了那个展之后，我觉得回去我要好好的去看一下 Teresa 这个人。虽然说女性在20世纪前期都还是处于一个比较困难的一个状态，但是我觉得女性的作品它其实有不可忽视的力量在那儿，它有不可忽视的地位在那儿，所以我觉得也值得我去好好的回去研究一下。那我现在呢就要去找我最想看的那个piece。现在整个人是非常开心且癫狂的。我觉得我应该找到了吧。出来了，它其实里面就是主要还是一些
奥地利 contemporary， 就是十九世纪后期到二十世纪前期的这些作品，就我还挺喜欢的，因为我觉得他们就是蛮先锋的，但是那种先锋不是说是为了现代而是现代，而是它非常有自己的这个特色，这种特色就是像冲破传统。但是呢，除了那个 The Keys， 我想看的另外那一个就是从今年的四月到十月，它都不会在这展，它跟日本有一个这个 project， 然后因为这个 project 呢，它这段时间呢就是在这个馆里面是找不到的，就这个还蛮可惜的。它里面主要就是维也纳的那些，然后它还有莫奈，应该是有两幅。因为莫奈呢，他不是经常画那种人物肖像，就是 portrait， 所以他里面呢有一幅就是莫奈画的那个肖像，然后那个肖像呢是一个厨师。梵高的话呢也有一幅，说如果说你是想看那个莫奈和梵高的话，那肯定维也纳不是你的首选。不过那个 Arpti 呢，他现在有那个莫奈的展，因为他是属于那种花巨资购买进去的。在维也纳想看莫奈的展的话呢，就推荐去那个 Arpti 呢。Thank you.